教大县，我们期待啊，这个宗教大县透过我们宫庙的本身的一个文化，还有我们庙前的文化哈啊，都能够展现不一样的风华，包括我们家将哈啊，还有我们的这个南师的哈，舞龙舞狮的哈，还有很多的这些战鼓啊啊，还有鼎陶的哈，那都是非常多元，而且展现不一样的哈。那我们透过这样艺术的一个保留，不只希望在啊我们国内国外啊，包括我们透过这样的一个义诊呢啊，能够啊让我们啊这个宗教大县能够发光发热，那也跟啊我们所有的这些宗教文化以及全世界的这些啊不同的这个庙宇文化哈、啊、都能够啊接轨的哈、啊。我想今天呢啊今天这样的一个展现哈、啊，我们真的非常感动。那我们期待第三届呢、啊，希望你透过黄凯议长的一个大力的一个啊邀约了哈、啊，能够第三届的这样的一个精英斗阵文化节啊，能够继续在云林县举办。把这位标志不能关，大家一起团结云林县。